这不像是北炫的武器。这是12年前从我父亲身上取下来的。齐洛，你为何对此物有兴趣？如此重要的东西，应该好好收好才是。你眼睛刚好，应该多休息。我先走了。难道齐洛知道什么？我当年设计的武器，为何到了北轩，杀死了玄术将军？怎么，这玉佩有问题？我就是看看它是实心的还是空心的。我结合纪瑶。少主，这是君启罗就是百宫传人君非凡。如此说来，君姑娘参与了当年玄术大人的案件。即便君姑娘是百宫传人，12年前她还小，什么都不懂，不可能参与玄术大人案件的。此话差矣。君姑娘12年前便设计出武器，聪明过人，为何说她什么都不懂？这君姑娘来北轩这些时日，一直帮着少主抵抗西长坤，他们不可能是同盟。你怎知她没有在少主面前演戏？还有，你不要忘了，君姑娘是最精于算计之人。少主，你别听贺喜瑶胡说，君姑娘虽精于算计，但她绝对是心善之人。若少主心中还有疑虑，你可以自己问问君姑娘。何吉瑶，立刻通知贺沃山，将君姑娘运走的玄铁晶石追回，切记，绝不能让晶石运至雁南。是。12年前30连弩便已出现在北轩，但能接触设计图纸及雁南兵工厂之人寥寥无几，且私运武器定会被王上察觉。对方是如何瞒过王上，运来北轩的？齐洛，你怎么喝酒了？宁夏比赛，完成父亲遗愿，难免会想起往事。现在所有线索都显示，我父母之死，应该是西长坤害怕我父亲当上郎主，坏了他倒卖军备之事，然后在三不管杀人灭口。西长坤罪不可恕，一定能将他伏法。射杀我父亲的武器，是出自百宫传人之手。你觉得百宫传人有没有参与当年的案件？又为何偏偏射杀了我的父亲？或许他也没料到自己设计的武器竟然用在了你父亲身上。是吗？你如何知晓？你善识人心，总能猜得众人所想。我应该信，对吗？
夜深了，早点休息。大人，这边也没有发现。西林大人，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兄弟们，给我杀！别激动啊，西大人，你打不赢他。罗将军，行动够快的。西大人这才出发去王城搜查。王城地广，我需要规划好再行动。如此，那直州便动作快些，还请西大人行个方便。多谢西大人。西大人何事如此高兴？罗大人，你和烈将军情同手足，却一个在明，一个在暗。西大人此话何意？你我都心知肚明。我知道你也想夺郎主之位，但顾及情义，不愿意跟烈将军动手。但他一直在利用你跟孙大人阻止我，只为保全他自己。孙大人的下场你已经看到了，现在又闹出个燕南细作之事，不知道是不是那个燕南商女和烈将军一起预谋的。你我都是明白人，切莫让烈将军得逞才是。大人，并未发现可疑之人。罗大人，言已至此，我先行一步了。西副将，别来无恙啊！叛徒，西部未曾亏待于你，已经投奔玄部做了走狗。12年前军备案，你也参与了吧？什么军备案？少给我装傻充愣！他们已经如实交代了西长坤走私武器一事，而且当年就是你追杀他们进入的密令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我追杀他是因为他背叛西部，其他事一概不知。烈将军，我奉王命搜查北宣，你将我绑了，小心我告你阻碍公务之罪。西长坤当年为了走私武器，培养了一批精兵，身上都有这样的图腾，你还说你不知情？苍水军皆有此图腾，这有何稀奇的？嘴硬！12轻骑听令，仔细搜身所有人，无图腾者，非苍水军，全杀！是，都给我仔细的搜！好的。
是何时得知我与旧案有关？你带燕南细作进入会场时，我还只是怀疑，但当你随救兵进入民居，我便确认了，是西长坤派你来杀救兵的，对吧？你是故意让罗琦和贺吉瑶演戏给我看，所以你的第一目标就是我。没错，我早查清你的底细，你家中还有一个年迈的母亲。你想干什么？老实点！你要干什么？我要的很简单，我只要你在王上面前，将12年前的旧案一五一十的说清楚。我若说出事情，西大人定会杀了我母亲。你不说，他也会杀了你母亲。我将你和救兵送入王帐，只要救兵说出实情，西长坤定会以为你背叛了他。以西长坤的性子，他会怎么对待背叛之人？西陵，能救你和你母亲的人，只有你自己。就算我说出了实情又如何？太后和西大人是一族，太后定会保全他的性命。届时，你觉得王上为什么会让西长坤彻查北轩？难道真的是因为燕南细作吗？西长坤欺上瞒下，王上早就不想留他。只要你说出实情，王上定会护你和你母亲周全。我好像别无他许。与西长坤合作的燕南人到底是谁？西大人做事谨慎，有关燕南之事，他都亲自参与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深夜召臣来此，所谓何事？阿烈，你来说吧。西大人12年前，为阻止臣父坐上郎主之位，私自将燕南军械通过三不管运往沧州。臣父得知消息，前往三不管查案，却不想被西大人有所察觉，随即杀人灭口。烈将军，此事重大，你可不要血口喷人呐！西陵与当年参与运输军械的救兵都已供认不讳，西大人可以与他们对峙。我对你不薄，你为何要将我置于死地？皇上，臣冤枉，烈将军所言，臣一概不知。皇上，我等乃是西部救兵，12年前曾在不知情的情况下，替西族长运过一些兵器。我等想要金盆洗手，却惨遭满门杀害。我等侥幸逃出，在西部与玄部王城外交界处的密林中生存有12年之久。我等与西陵副将身上有同一图腾。这是西大人为走私兵器培养的精兵佐证，请王上明察。臣弟发现他们的踪迹后，将他们藏于郊外一处院落。白日西长坤故意借王命搜查北轩，就是为了找到他们，然后杀人灭口。空口白牙，想攀咬我？皇上，若想把臣拉下马，烈将军定会收买人心。就凭这几个人3言2语，没有真凭实据就想定臣的罪，恕臣难以接受。王兄，不如将西部军火库查一遍，便可知西大人是否清白。西部军库每年都有御兵定期检查，若臣倒卖军械，
定不能隐瞒如此之久。皇上明察。西大人说的是，看来不光要检查军库，就连整个沧州都不能放过。莫要栽赃嫁祸。王兄，若西长坤真的走私武器，定不会将武器直接放在军火库，这样太引人注目了。西陵是西大人的心腹，若西陵愿带玄羽军查获藏匿武器之地，臣弟恳请王上看在他将功补过的份上，饶他不死。好，就按你说的办。西林，你可愿意？微臣愿意。无下！齐大人这是何意？背叛苍水军的人只有死！西林，你为何背叛我？事情还未盖棺定论，西大人何须着急杀人灭口？传令下去，派100名御兵跟随西林前往沧州，把孤的令牌带上。若碰到任何危险，无需留活口。此事必须彻查，一定要给孤一个交代。明日5部启程回王城，5日之后乃郎主册封。在此期间，西大人就先在王宫候着。如今西部大势已去，而你与罗部私交甚好，苏部不成气候，臣服玄部也只是时间问题，只剩下孙部。孙拔死后，孙部无人掌管，难免生乱。故思量许久，认为你若能迎娶孙昭敏，接管孙部，最为稳妥。王兄，臣弟与昭敏只有兄妹之情，且昭敏他已经具备一族之长的资格，游猎会上的表现大家有目共睹。王兄为何不愿意给他一个机会？哎，姑跟你说的是5部兵权，你莫要与姑说儿女私情。姑知道，你心里还是惦记那个军绮罗。不过你要明白，他是出身燕南，无论如何，也不可能成为你的正妻。待你迎娶完孙昭敏后，你依然可以纳她为妾。臣弟无法从命。